在，我对你说了多少次我不在，你这个主问在，我到底在不在，没问题我三十年后都在，难道看不出来我们都不合拍，不爱你的人都是这姿态，只有你还不明白，在的人不在，其实他一直在，能不能别每次聊天就问在不在，回完消息又隔了几个小时问在，我不在我不在我挥之不在，你的回复确实让我很无奈，看着聊天记录在嘴巴慢屏幕，我知道你想我所以没忍住，我又不敢删除，毕竟你也无辜，主动的人没有退路，我说了我不在我说了我不在，我对你说了多少次我不在，你开口就问在，我到底在不在，没问题我三十年后都在，难道看不出来我们都不合拍，不爱你的人都是这姿态，只有你还不明白，在的人不在，其实他一直在，只有你还不明白，在的人不在，其实他已经